最新消息，台大传出有学生在期中考期间集体作弊，校方也出面来说明，马上带你来听。到的学生疑似有集体作弊的情况，学校正在进行必要的查证工作，等到相关的资料收集完成，如果确定有这一种情况，学校会把相关的资讯整理完成以后，移到本校学生奖惩委员会进行后续的处理。根据了解，事情是从网络开始被学生爆料，留言的台大网友甚至还有威胁爆料者等等相当不理性的留言，因此引发大家热议。对此，台大校方强调了校内正在搜查相关的事证。